罗峰岛酒店和黑市中间商交易的时候呢，并没有进行任何的乔装打扮，而是不加以修饰，以真面目进行面对面交易。看到这里呢，大家应该多多少少有些疑问，为何罗峰不乔装打扮一下？不然呢，就不怕一下就被揭露自己的身份吗？从而被李威的父母锁定追杀吗？其实呢，原著中罗峰是有进行乔装的，只不过到了动画版之后呢，这个乔装打扮的环节就省去了。为什么会省去呢？如果一个人做了点违反日常习惯的事情，在第一时间是不适用的。罗峰从来没有乔装过，如果去交易的时候呢，进行乔装的时候，那么反而可能会因为心虚等不利的情绪所影响，然后呢露出马脚，反而呢会让黑市中间商呢更加警惕。既然做到了黑市的中间商，证明这个人呢本身就不是什么正派人物，自然对于一些人员的异常举动不是很介意，甚至十分包容。罗峰呢，即使在暗示自己的实力呢没有达到战神，但中间商呢也没有多问，只是想要快点完成交易，好赚取中间费用。但是呢，他能够获得龙蛋呢，证明他的实力本来就不弱。但在这一点上呢，中间商呢肯定也会十分清楚，自己的那点实力，眼前这个卖龙蛋的人呢，也是他惹不起的人。